画面里的这只猫到底怎么了呢？它是在呕吐、咳嗽，还是想要吐毛球呢？如果你不知道的话，就一定要看下去哦。Hello， 我是蒋轩兽医师，欢迎来到兽医讲讲话。那我们今天的主题是猫的咳嗽。那相信在座的各位都知道咳嗽的感觉是什么，会做出什么样的动作，然后发出什么样的声音。那猫也是会咳嗽的，只是猫咳嗽它那个动作我们不是那么熟悉、那么习惯的，所以它发生的时候我们可能会认不出来。那加上猫的咳嗽跟猫的呕吐，包含猫吐毛球，它的这个动作其实很相似。我今天就要教大家怎么样判别。那我们先讲一下一些基础的生理的构造。那从嘴巴开始，嘴巴的后面有2根管子的入口，一个管子叫做气管，气管它会通往我们的肺，所以我们呼吸，吸气吐气，吸气吐气，就是由这个气管掌控的。那正常的呼吸情境应该只有空气会进进出出我们的呼吸道，因为有别的东西跑进来的话，可能会造成很严重的后果，像是食物或者异物，它如果跑到我们肺里面的时候，可能会造成很严重的肺炎。那咳嗽的话，它就是一个保护我们呼吸道的一个反射机制，透过压力的变化，把这些外来的东西把它排出来。那相较于咳嗽，呕吐也是身体的保护机制之一，但是它保护的是我们的肠胃道。我们刚刚提到嘴巴后面有2个管子的入口，一个是气管，另外一个就是食道。当然，这个就跟我们吃东西、跟我们消化是有关的。当我们吃到一些刺激性的东西、不该吃的东西，可能就会有这个呕吐的机制，把它排出我们的体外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些猫咪咳嗽和呕吐的画面。那不知道大家看完这2个动作之后，是不是还是觉得很难区别？2个都是猫身体低低的，然后脖子拉得直直的，然后做出这种有点抽动的动作。那我现在要教大家3个区别猫咳嗽和猫呕吐的方式。第一个方式是你要看猫的嘴巴有没有吐出东西，有没有掉东西出来，因为猫的呕吐几乎都会有东西跑出来的。不管它是一滩有泡泡的水，或者是未消化的食物，还是毛球，它会有东西跑出来的。那咳嗽的话，它几乎是不太会有东西出来，你顶多看到猫咪的舌头伸出来，然后又再缩回去，因为这代表它有在做吞咽的动作。推测就是它咳嗽之后有一些分泌物，然后痰咳到嘴巴里面的，然后它把它吞下。猫咪不会拿卫生纸把它吐出来的。那第2个判别的方式，你可以去看猫咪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它的腹部有没有剧烈的变化。因为猫呕吐的时候需要腹部的肌肉帮助产生这个压力的变化，然后呕吐。那它的腹部通常会很剧烈的起伏，它是比较暴力的一个动作。咳嗽的话，动作不明显，然后有的话，它比较是属于这个喉咙，然后胸腔这边的动作。那第3个判别的方式，你可以去听那个发出来的声音。猫咪呕吐的时候，我觉得那个声音听起来是比较带有这个水的，比较有这种水液体的感觉。咳嗽的话，它通常是比较清脆，然后比较干燥的。那如果你对于判别还是没有那么有信心的话，也没有关系，把你的手机拿出来，画面捕捉下来，拿给你的兽医师看。那兽医师要做这个判别，因为猫咪咳嗽背后的原因和呕吐背后的原因，大部分的时候其实是截然不同的。那要有这个区别，才有更好的方向。
那不过也不用太担心，猫咪大部分咳嗽和呕吐的时候，只要它的精神跟食欲都还是蛮好的话，大部分其实是不需要去冲急诊室的，所以就可以跟你的兽医师约时间去讨论一下，或者你可以找我做线上的兽医师咨询，把你的那个画面传给我，我就可以清楚的告诉你这是什么样的状况，然后背后有什么可能性造成的，要注意什么。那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希望你们有很大的收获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